多支持我一个声援中国的这个。我以为你要说支持台湾青年反共救国团呢。我已经在这里了啊，对，大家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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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感谢感谢徐总，好。哎，一旁有什么？有没有总结需要最后要讲一两分钟的有吗？其实刚大家就是都有提到就是网络治愈革命这个部分，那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就是因为透过网络然后而走出来的，所以我想讲一下我自己的想法，就是现在我自己是 Facebook 爱用者嘛，那在网络上真的讯息流通非常快，一有人就是提出来这个诉求，你只要一个滑鼠一根手指头就可以表达你的支持与否，所以作为一个宣传工具，网络真的是非常厉害，而且就像我说的，我们当天226在场的学生都是没有组织过的，所以网络可以很轻易的将没有组织没有领导的学生还是社会人士让他们走出来，所以这是网络的好处。可是它有个坏处，就是说我个人是这样觉得，它可能会降低个人的那个社会责任，因为你好像你就点了支持或不支持就表达你的立场，然后这样说是你的社会责任就没有，所以大家不是都说什么白人连署认出来吗？那就像刚其他老师讲到，就是说除了去连署以外，还是要真的要自己守出来，真的要自己去做，这样革命才能成功。好，那我就讲到这里，谢谢。谢谢。好，我们可以开放一些时间自由发言，有没有愿意有什么观点希望跟大家分享的？每人可以有一两分钟。哦，今天大家都好客气啊。OK， 那因为我们接着的话，我一时都是可能用了麻醉药，那脑子一下子清醒不起来想什么。别的没什么了，就是那个，最近那个马上就是立委选举跟总统选举都出来了，是吧？我想大家都应该选举选哪一个候选人比较好，我想大家都希望能够比较清楚。我最近有些想法，知道吗？我每次我看到那个广告啊，做哪一个人广告做的最多的时候，我反而是不会去想去投他的票啊，因为我就想，哦，你就靠这个钱就可以买票嘛，或者说你那，我就先问你这个钱是哪里来的，是合法来的还是不合法来的，我只能想到这个，而不是说因为广告很多我就说哇这个人了不起。所以我想未来的选举啊，或者是总统选举是立委选举，你投哪一个票的时候，我也希望大家看清楚啊，如果广告做的太多啊，你反而可能多打几个问号。我本来不想先讲这个，因为马上就是要搞民调啊，这些问题都出来，谢谢。好，谢谢，多保重啊。OK， 我刚刚后来就是结尾我忘了讲了，就是我刚才在台下在想说，哎，现在台湾的青年到底需要什么？就是，其实我有很多朋友，其实都不是不知道，就是现在国际上的或者是台湾政治人物在底下搞的那些不正义的事情。那我要讲的是说，他们并不是不清楚，可是比如说像我们我跟金贤在外面跑一些议题有经验的，或许可以告诉他们应该怎么做。其实良善的策略可以带出那个决心还有那个凝聚力。我觉得现在的青年最需要的就是创意，然后还有决心。谢谢大家。在我们的旁边呢，有一些我们团的文宣哈，我们都用了一些心思的，希望大家可以稍微试着参观一下。我们也准备了一些很小很小的一些纪念品，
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带回家去，可以送给亲戚朋友。我们也准备了一些像高维邦跟李宝华的书，也许你已经有了，不过这倒是一个非常好的送礼的这个礼物，当作是这个赞助我们台湾青年反共救国团。非常感谢，特别感谢王新中王老师啊，因为我们是很久的家庭的好朋友，心中一直很疼宝华。那个，所以我今天也吃你豆腐啊，我没准备要给你煮奖杯啊。好的，非常感谢大家，希望我们不久的将来还可以在这里再见面。谢谢大家，祝大家生活愉快，台湾加油，拜拜。很高兴看到一些年轻的朋友啊。我说我今年你是超过65岁了，我今天下这么大雨天为什么会来这里？你们要知道，台湾如果给中国拿去，你们会很可怜，很可怜。因为你知道，以前有人家写过一本书叫《新阶级》。在这本书，如果各位有兴趣去看一下，目前的中国大陆的新阶级，跟台湾的国民党就是新阶级。他用少数人来统治大多数人，那少数人在分利益。那你们说，台湾人为什么这么笨？他要分一些糖果给台湾人吃啊，所以我常常讲一句比较粗的话，你要去吸人家奶，吸到那个有毒的奶，吸久了逃个公公，所以就比较好统治。所以他讲说，只要你不危害到国民党的统治政权，他就不会管你，他会分糖果给你吃。他说他在吃鸡排，他会分一些小鱼干给你吃，那你吃久了就惯了。所以为什么台湾2008年会政党轮替？所以各位脑筋清楚一点，年轻朋友，如果台湾给中国拿去，会很可怜，很可怜。所以大家一定要团结在一起，反共又反共。我小时候教我唱什么歌？关公，关公，关公大陆去，那些叫我们反共，现在跑到哪里去了？徐立荣说要快点同意啊！当年教我们去反共，他自己现在去跟中国握手，去喝那什么，喝那个茅台呀、啊，喝什么东西呀、啊？所以大家眼睛亮一点哦。一定要把台湾顾好，谢谢。谢谢玉兰。不过你可能过滤了，今天这样的情形，这样的天气还会来支持我们台湾青年反共救国团的活动的人呢，的朋友们呢，脑筋都是最清楚的，对不对哈？你不要担心了哈，谢谢。好，那就我们今天的座谈会，我们就提早在这里结束。我们旁边准备了一些茶点啊，欢迎大家能够享用茶点。然后我们也会在这边放一些这个茉莉花的影片给大家观赏。在我们结束之前，马思思，你有什么可以分享的吗？两三分钟，如果你有的话，来好，我们再一位邱同学，马特斯。我在 Facebook 上看到你贴了一块写台湾独立，对不对？那你头脑最清楚了 ，OK， 来。